大家好，欢迎在农历鼠年收看我们从瑞士达沃斯为您带来的这一期对话栏目，我是李思璇。今年呢，有来自117个国家和地区的超过3000名的政界、商界、学界的领袖再次汇集在这里，同时也聚集了全球的目光。经过过去十多年的电子商务、移动互联网发展，中国现在成为了全球电子商务交易量、使用客户数、用户数量全球第一大国，中国也是全球移动用户、移动消费第一大国。所以这几年我们看到，数字经济已经成为中国经济高速增长的新引擎、新动力。我们看到数据表明，去年2019年，中国的数字经济总量占到 GDP 总量的34.8%，占到1/3了。而且数字经济啊，在进一步拉动的传统制造业、实体中小企业在实现转型升级。因为大数据、人工智能啊，将会进一步推动降低能耗、提高生产效率、降低次品率、 C2B 定制化生产、降低库存率。所以我们看到，我相信数字化经济将一定是成为中国自身高速发展以及拉动推动给全球提供更多新动的增长、新动力。